好，观众带您关心哦。昨天台北市长蒋万安在228这个纪念活动上面致辞的时候，以台北市长的身份来针对76年前这个天马茶房弃烟事件来道歉。不过呢，这个228国家纪念馆就在脸书发文说，这个不是导致228事件发生的主因，认为他道歉可能道错了。今天呢，台北市文化局长蔡诗平有最新回应。我们描述的是一个历史事实。好，我想任何人对228事件有基本的了解的话，大概都可以知道这是市长描述的是事实。好，那至于说228事件之前有什么样子的历史的氛围或者政治的氛围，那显然不是一个市长在228纪念的时候，同时他身为一个台北市长，他应该去智慧的，好，或者他可以智慧的，因为那是一个更大的一个政治的判断或者是历史的一个评价。那228国家纪念馆站在中央的层级，他们要怎么诠释，我觉得我们都尊重。但是市长作为一个台北市的市长，他从市政的角度去诠释，我认为蛮合理的。好，可以听到蔡诗平是说，台北市长蒋万安他的回应呢，是以市长以市政的角度来做一个事实的陈述，他认为没有问题。不过针对台北市员钟佩君说接下来要停办这个台北和民间来官方合作合办的这个纪念活动，他认为应该不太可能。以上是我们掌握的最新状况。